最近呢，有粉丝问咱们，就说是这个鸵鸟几天下一枚蛋，是吧？跟这鸡一样吗？这是2天下一枚。然后就说这鸵鸟蛋有多重啊？鸵鸟蛋是在3斤左右吧。就是为了让大家有个更直观的这个效果呢，我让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鸵鸟蛋，就是这个蛋壳。这鸵鸟蛋现在没有的，冬天冷了，现在也不怎么下蛋了，就是。然后我让大家看一下这个蛋壳，就是做蛋雕用的这个。今年这蛋壳也剩的不多了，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还有两筐吧。今年就剩这点了，然后看到了吗？我就把这个蛋壳这一端，咱砸一个小孔就行了，把那个蛋倒出来，然后留着这个蛋壳，就是能做那个工艺品的，在那个网上就卖个200多元吧。然后看看大家有没有需要的，是吧？这鸵鸟蛋壳可以给我联系啊，数量不多的，特别圆润。我拿一个让大家看一下啊，看到了吗？这个有多大？给这手机咱们对比一下，给这手机对比一下，看一看是不是特别大呀？然后大家就是看对这个需要嘛，就是对这个蛋壳是吧？对大家。其实会画画的可以，就是我自己就是多少会画一点吧，就是画了一个那个脸谱在那蛋壳上，效果特别好，放在家里当个摆设，特别漂亮。然后大家要是需要的话，可以给我联系啊。看这些大鸟吃饱了闲的都没事，开始转悠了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咱就先分享到这儿了，感谢大家观看。如果有什么疑问呀，或者对这个鸵鸟感兴趣，有关于鸵鸟的问题吧，可以在视频下方评论啊，咱们看到的会给大家回复。咱们下期再见。